这里。哦，就修这个位置啊？对，断开了，然后靠着的时候还夹衣服。哦，对，能修吗？可以修啊，没问题啊。像这些也是掉色了，它能翻新吗？哦，这个磨损了啊。对。没问题啊，一起给你做一下嘛。这个要怎么收费啊？你给个600块钱吧，好吧？这么贵啊？我要不是看你长得像仙女，我跟你说，起码收800了。是啊，你看这么严重，这个还要锁螺丝的。哦，行。啊。那你看着修。哦，那可以啊，那我修了啊。好，OK。我灌点胶啊，把它掰开来。这个胶粘了就很牢固了。哎呀，现在已经加固好了，我搬到外面去修啊。走。这个是要修啊，这个不修的话，后面坐上去会摔跤的。是，还会夹那个衣服。对，可能还会夹袜子啊，这个。是吗？打一下磨啊，转角的地方要磨一下。好，擦干净。上面是带点黄的。这边也是，刷点小碎纹就差不多了。现在弄好了啊。对，你看啊，这个是吧？这个地方嘛，你看这个纹路。新的哦。对呀，纹路啊这些全部给你做上去了，而且特别牢固。啊，2个人坐上去都不会裂。好啊。你看你用放大镜你都看不出来。哦，是，可以。还好的，才用了3成功力。可以。帮你把这个搬进去啊。行。OK。来，是吧？很稳的，现在很牢固的。然后你看一下费用转一下咯。可以，没问题。你先喝杯茶，辛苦了。哦，好，谢谢。哇，你长得真的很像仙女啊！啊，谢谢。你知道你跟仙女的区别在哪里吗？在哪里啊？仙女在天上啊，你在卖茶叶。我先把钱转给你。好，OK， 来，行。我扫你。好，谢谢，收到，好，谢谢啊。那师傅，你喝杯茶来。我不喝了啊。师傅加你个微信吧，到时候你要买茶叶找我啊。那不加了吧，我2维码坏了啊，我们就先走了啊。那东西送完没有？